越南房地产炸了，十多万房产中介失业，1200多个烂尾楼盘，40%的房地产企业破产，房价暴跌37%，销售额暴跌75%。这些数据远远超出中国人的想象。一个小小的越南，总面积类似于中国云南省，总人口相当于中国河南省。可是，被誉为中国房地产烂尾数量第一的河南郑州市，总问题楼盘也才106个。而越南胡志明市烂尾楼盘数量超过了300个，全越南境内烂尾楼盘1200多个，涉及金额340亿美元。之前跟大家讲了韩国房地产暴雷后租客大量自杀的人间惨剧，可为什么越南房地产也会暴雷呢？李嘉诚重金押注的越南房地产怎么就没有复制中国房地产的增长奇迹？中越两国房地产有着怎样的差异？这一切还得从一桩土地拍卖说起。2021年，越南顶尖房企新皇明集团以245000亿越南盾在胡志明市买下一块土地，这块土地只有1万平米，折合人民币68万每平米，创造了越南土拍的历史最高价。这是什么概念呢？2021年的香港地王新海滨三号成交价508亿港币，34万港币平米，折合人民币31万每平米。2019年的深圳地王位于龙华红山的 A8170609 宗地拍卖总价65.85亿，土地均价20万每平米。2019年的北京地王丰台区造假村综合用地拍卖总价79.4亿，土地均价13.45万每平米。对比就可以发现，越南胡志明市中心的土地拍出了地球最高价，比世界上土地最贵的香港还要高出一倍，碾压中国北上广深、日本东京、韩国首尔、美国纽约、英国伦敦，都被越南胡志明市踩在脚下。新皇明集团是疯了吗？他怎么敢用这么高的成本去买一块地？这是准备用来造皇宫吗？可越南皇帝早就被推翻了，谁买得起这么贵的房子啊？新皇明的钱从哪里来的？答案有两个，一是境内债券，二是美元债券。在中国，房企发债是非常严格的，没有得到政府审批，房企是不能随意发债的。但越南不同，越南觉得自己经济起步比中国晚了10年，他渴望追回在两山轮战中失去的10年。怎么办呢？越南就想了一个办法，基础差没关系，那就借外资来发展。越南就把步子迈得比中国更大，改革比中国更激进。越南实施宽松的金融政策，房企可以自由发行债券，越南的房地产也欢迎外资涌入。在越南看来，这外资一进来，越南房地产不就欣欣向荣吗？水泥、建筑、家电、工程等配套产业不就起飞了吗？中国用了40年才走完西方发达国家200年的城市化进程，越南不用40年，30年就搞定。金融口子一开，外资就疯狂涌入了。越南主要有两大外资进入，一个是美国资本，另一个就是中国资本。为了抵御疫情，特朗普和拜登两任美国总统都搞了美元大放水，疯狂印钞，大量的美元进入土耳其、俄罗斯、韩国、越南四个新兴经济体。土耳其、韩国房地产已经被打崩了，俄罗斯房地产则因为金融封锁、美元撤退，反而被挤出了泡沫，越南就成了美元的另一个蓄水池。当美元如潮水般涌入时，越南房价开始狂飙猛进，3年翻3倍，12年翻15倍，越南股市在10年间也翻了5倍。这种场面中国人太熟悉了，这不就是10年前的中国吗？而在中国这边，严厉打击炒房，炒房客的生存空间越来越小。这时中国炒房团一眼看向越南，发家致富之路就在隔壁啊。于是中国资本狂热地涌入越南房地产。在李嘉诚投资胡志明市的时候，中国资本对越南房地产的押注达到一个新高潮，中美两国资本都押注越南房地产。越南人也不傻啊，越南中产阶级看着房价飙涨，也纷纷加入炒房队伍中。像新皇明集团这类越南顶尖房企发行的债券根本不愁销路，只要发行立即就一抢而空，这就形成了一个金融泡沫恶性循环。中国资本、美国资本提前入场，锁定核心土地、房源，哄抬价格。越南房企发行地产债券，越南中产阶级争先恐后的上车买房地产债券，生怕自己吃不到房地产红利。毕竟
所有越南中产都认为胡志明市就是下一个中国上海，这时候不上车以后就没机会了。新黄明集团等房企拿到钱后，就以超高溢价去买地，买了地再以更高的价格抵押给银行贷款，贷了款再买地，再发债券，再抵押，不断循环，这就出问题了。中国的房地产是跟土地财政绑定的，大部分钱都流入到公共设施建设了，如修路、搭桥、建医院、建学校等，走的是经济内循环。可越南房地产不对劲，钱在打空转，没有进入到实地经济，它是跟外资捆绑的，是持续涌入的外资抬高了越南房地产的价格，而越南本地中产的钱包都成了外资的接盘侠。当美元加息，中美资本撤退的时候，越南房地产顷刻间就崩盘了。胡志明市的平均工资才3000越，但平均房价达到了2.2万每平米。越南穷人是买不起房子的，而有实力买得起房子的越南中产又被外资割了韭菜，全靠越南资本根本就接不住房地产的盘，只能原地爆炸，经济崩盘。中越房地产最大的差异在于，一个用土地财政锁死房地产红利，让资本出不去，再通过转移支付推动城镇化建设，而越南房地产是想搭外资的便车，结果外资玩完越南的姑娘转身就跑，既骗了越南的身子，还骗了越南的钱，留下1200多个烂尾楼盘，让越南人还没富起来就先背上了340亿美元的烂尾楼。越南想借外资在城镇化上弯道超车，直接翻到阴沟里去了，抄中国的作业，没抄全。合理利用外资是把外资捆绑在中国建房子、建工厂、买设备、培育产业链等，就像恒大暴雷时外资跑不掉，要还钱一分都没有，房子有很多，外资想要的话，恒大可以转让给美元资本接盘，富士康要搬走也没问题，上游零部件供应商基本都在中国境内，即便富士康搬到越南去，还是得从大陆进口零部件。越南给了外资太大的自由，成为外资放纵的理由，导致房地产全面脱实向虚，成了一场资本的盛宴。毫无疑问，想要借钱弯道超车的越南，把车开沟里去了。